大家好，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常常忽略的胃病的10大表现之一——额逆。我们知道额逆是因为我们的膈肌这不自主的痉挛，引起我们的这个呼吸不畅这个导致我们这个不舒服的一种表现。也就是说，我们的气道突然关闭，膈肌突然的收缩，这样发出的一种的声音这是这个额逆。那么额逆的这个它是一个胃病的一个表现我们都知道胃它是由肌肉组织组成的平滑肌，它是一种特殊的肌肉。那么它有3层平滑肌有纵形的、横形的，还有一个斜形的。它主要是一个肌肉的这个带子。那么这个它的内层呢，又是有很厚的黏膜层，还有这个黏膜下层那么这个黏膜层呢，它主要是分泌一些这个胃的蛋白酶、胃的这个胃酸胃泌素等等一些这个液体的和化学的成分，帮助我们这个消化食物的。那么因为我们每天都牵扯的要吃要喝要是病从口入我们吃的东西喝的东西都到胃里面。那么有的时候呢，这个吃的东西喝的东西是过多不舒服，这个或者是这个有酒精呀，还有其他的这个刺激性的辣子呀等等辣椒呀、花椒等等刺激性的这个东西，那么就会损伤我们的黏膜造成浅表性的这个胃炎。那么再深一点呢，它就可以侵犯到这个黏膜下层。黏膜下层呢，它又附有这个神经血管尤其是这个非自主神经，这个迷走神经那么它呢，这个就可以影响到这个神经刺激到神经，那么让我们的神经呢敏感敏感，也就是这个过敏过敏。那么这个因为这个我们的这个消化呼吸，它都是靠得非常近的，都在我们的膈肌的上下。那么膈肌下方，我们这个中医讲的这个是浊的部分，也就是我们在吃呀、喝呀、消化的东西都属于外面的这个带有一些这个这个是外界的这个东西我们认为它是浊的东西。那么膈肌的上方，它就是这个呼吸的新鲜的空气空气，还有这个我们的心脏，相对来说是比较干净的，就是清这个一般来说是清的应该在上面，浊的应该在下面这个它牵扯的一个这个中医讲的这个气机的运行就是浊则降清则上，就像我们自然界一点，这个清的上为云浊的降为雨那么这个它是一种气机的自然的变化。但是呢，一旦我们这个胃出现了问题，那么就可以影响的这个植物神经的活动。那么这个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比如说我们吃的过饱这个喝的太多超过了我们的胃的正常容量，它是1到2升超过这个大超过这，就可以损伤这个胃黏膜当然第一步是胃黏膜损伤，第二步就是这个浅表性胃炎。那么再在深部的，就可能影响这个神经、血管、淋巴等等，就是这个糜烂性胃炎糜烂性胃炎。那么再损伤到这个肌肉层，就可以造成这个胃穿孔胃穿孔就是非常严重的这个病变有的时候可以这个要人命的胃穿孔以后大出血呀，还这个食物这个不干净的东西，病毒细菌进入的整个肠道，引起这个糜烂性的弥漫性的胃肠炎这个非常严重的，这个有的时候这个可以要人命的所以说我们这个在饮食方面就要注意这个不能吃的过饱，不能吃的太热，不能吃的太凉像这个冰的东西、冰镇的东西，还有这个有的人这个大胃王吃那么多东西喝那么多东西，喝很多瓶啤酒，这都远远超过了我们这个胃的容纳程度，引起这个胃的损伤
那所以说很多东西都是胃这个我们的口腔引起的啊，就是这个病从口入，病从口入。那么胃的病是最多的，额逆是一个表现啊。所以说我们在这个如果说是吸了冷空气，突然额逆啊，这个而且额逆的不停啊，那么我们就要注意这个保护胃啊，保护胃。浅表性胃炎我们要治疗这个大概这个几个礼拜就好了啊。如果这糜烂性胃炎可能要几个月啊，那胃穿孔可能要半年以上的啊，要治疗。那么这个如果我们这个在平时发生了这个额逆的现象，那么我们怎么样自己啊，这个除了保护胃、调节胃以外，我们自己怎样这个缓解呢？那么中医就有很多方法啊，中医这个一个就说是刺激这个穴位的方法啊，刺激穴位我们有很多啊。第一个呢，就是我们这个钻足两个眉毛的端点内侧端点，这有一个穴位叫做钻足穴，实际上是分布了三叉神经的分支啊。这个有这个三叉神经孔从这里分出，那么我们就可以用中指用力啊按压，或者是按压住，产生一个疼痛的感觉，这样可以让交感神经兴奋啊。这样按压这个1到2分钟，或者时间长的可以5分钟，就可以很好的这个让这个额逆停止啊。那么另外一个呢，这个我们可以这个揉揉我们的胃啊，揉揉我们的胃。这个胃呢不舒服啊，可以在这个上脘、中脘、下脘的方法啊，这样揉按摩几分钟，也可以缓解啊，也可以缓解。那么有的人呢，他这个按压内关穴啊，也就是这个腕横纹正中啊，在两个这个内侧掌侧肌腱的正中，这大概这个两横指的地方啊，2寸的地方有一个内关穴，我们就可以这个按揉这个3分钟、5分钟都可以啊，这样两侧都可以按揉啊，3分钟、5分钟可以这个缓解这个额逆。那么这个对有的顽固性的额逆啊，我治过几个顽固性的额逆，它这个当然不是这个食物引起的，它是药物引起的啊。像这个吃了这个有一个病人呢，他就吃了这个打虫药啊，他就引起不停的额逆啊。这个当然这个我们这个平时的药物能引起额逆的很多，也就是能引起胃炎的很多啊，像这个阿司匹林呀，像这个扑热息痛啊，这个抗菌药啊等等，都可以引起胃的损伤啊，胃的损伤。那么引起这个很多这个长时间的额逆，有的额逆这个几天几夜。那么额逆的危害呢是很严重的啊，这个引起人疲乏啊，这个不能饮食啊，精神萎靡，影响到睡眠啊，可以引起消瘦等等。所以说额逆并不是一个可以被忽视的病啊，当然它这个与胃有关系。那么我在这个治疗这个顽固性额逆的时候啊，几个都是我就很快就把它治好了。那有一次在我们这个中医学院的这个附属医院，有一个医生的这个叔叔额逆啊，就是药物引起的，什么方法都用完了啊，针刺这个注射这个药物啊，所有的这个西药都用完了，他这个打不住。那么我用什么办法呢？我就是强刺激风池穴啊。那么这个风池穴在这个耳后这个胸锁乳突肌和斜方肌之间，靠近头骨颅骨的这个凹陷的地方啊，这个凹陷的地方，我就给它用劲的啊，像拿的方法，像刺激向上刺激头皮啊，刺激头皮，因为这个地方有一个枕大神经啊，枕大神经刺激大概2分钟、3分钟，然后我让它深呼吸，再没有了这个额逆了啊。当然这个我们还可以这个做拿颈椎啊，拿颈椎，也就是这个我们这个用手指和拇指分开，在颈部啊上下来回拿啊，让颈部这个受到强烈的刺激。当然有的人这个颈部这个本来肌肉很紧张，这样一刺激以后它疼啊，疼以后它就刺激到这个交感神经，交感神经呢对迷走神经就是一个协调和平衡的作用啊。也就是说我们这边力量太重了，我们给另外一个天平的另外一方也加一个同样的力量，他们就平衡了啊。这就是这个我今天要分享的这个治疗这个额逆的一个方法。那么另外呢，我们这个要注意啊，保护胃啊。当然保护胃的方法很多，我们不暴饮暴食，不吃生冷啊，这个不吃过烫的食物啊，不喝太烫的这个水啊，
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不要乱吃药啊，尤其是西药啊，像这个抗菌素呀、这个止痛药啊，这个吃的多了就对胃有损害啊，损害。另外一个自己可以按摩啊。当然，这个胃不好，有的时候与我们这个迷走神经不好也有关系啊。所以说我们在颈部可以治疗，颈部治疗哪些呢？就是说一个是风府哑门的地方啊，风府哑门的地方可以把它这个经常的揉一揉啊，按一按啊。然后这个我们的风池穴啊，这个颈部这个都可以按揉。另外我们可以这个做这个颈部的运动啊，左右转一转啊，左右转一转。左右屈一屈啊，左右屈一屈，多向上看啊，让我们颈椎这个保持通畅，这样对大脑这个也就是这个交感神经、迷走神经这个干啊，对我们这个内脏、整个胃肠、整个这个膈肌、整个这个心肺的这个功能都有好处啊。谢谢大家，欢迎大家点赞、关注和这个留言啊。这样对我的是一个鼓励，我可以有兴趣给大家继续讲啊，谢谢，拜拜。